大家好，我是小 P。 台服天堂 M 的龙之龙域相关商品退费终于完整公告啦，这部影片就是要来跟大家整理一下要怎么去申请，然后流程，然后时间的部分。影片开始之前，请记得订阅小 P YouTube 频道，并且打开小铃铛。首先呢，它这个是仅有龙之龙域跟龙之龙域15天才能退，而且你是要曾经用现金购买或者是蓝砖购买，而且你还没有吃掉的哦，你才能够申请退费。那 Apple 购买跟 Google 购买的金额是不一样的，你如果是用蓝砖购买的话，则是会退 Google Play 购买的1490这样子。那这个申请的期间是10月18号晚上6点到11月24号的晚上11点59分，也就是说你看到这部影片的当下，你已经可以开始着手进行申请哦。那如果你对于你自己到底是用Apple 还是用 Google 购买你不太知道的话，这边有这个双平台以及蓝钻购买记录可以查询哦。当然这个的伺服器是蛮多的哦，建议大家使用搜寻。那我先是使用这个，先搜寻到青春女神，然后再搜寻自己的 ID 哦。可以看到我目前的龙玉我是有两颗的，但是其中一颗我已经吃掉了，另外一颗我还放在身上，所以说我总共还有一颗可蓝钻购买的可以退。那我没有 Apple 跟那个 Google 的，所以说这个就是只有蓝钻来进行购买的哦。接下来就是你要看到这边有这个龙之龙域的相关商品退费线上申请表单，你点进去之后，你要先线上申请完，你才能够下载那个退款同意书的纸本档案，才能寄给游戏局子这样子。那这个线上申请的部分，基本上就是他跟你讲说你的本名叫什么，然后你要退费的那个伺服器是哪里，然后退费的角色是哪一支，那你今天的这个绑定的手机门号是什么，然后以及 email 数量，然后目前你持有的荣誉数量跟你要退的荣誉数量这样子哦。基本上这个都是很基本的一个核对的资讯，重点是这一个你要下载下来纸本，然后你要寄回去游戏局子，这个纸本这个是比较麻烦一点点。首先呢，你就是要同意人的身份证正反面，那你如果未满20岁的话，还有法定代理人的正反面，然后以及你要退的这个存折银本，好，然后还有这个你绑定账号的电话账单啊，哦，这个电话账单会比较麻烦一点点。那你如果这样子都已经确认好之后，你就可以寄给橘子，然后他这边也有公告说你至少哦要需要3个月的退款作业哦，所以说这个部分来讲的话，你最快你要明年才能拿到款项啊。15天的部分也是一样的，但是15天的部分他的这个退款的金额是745，建议大家可以来这个页面来进行观看。那小 P 也会帮大家将这个页面哦附在影片下方的留言处那边哦，大家都可以进行研究。好了，那以上就是这一次的这个龙之龙域台服退费的这个申请重点啊。那如果你还有任何的新的消息问题情报，也欢迎在这部影片下方留言。那台服是只能退费或者是制作2500颗龙钻嘛，韩服的话则是也是退费跟制作2500颗龙钻，日服则是可以选择退2500颗龙钻或者是1750蓝钻哦。所以说三个国家的伺服器退费的方式都不太一样，那我这边就只介绍台服的而已。记得订阅小 P YouTube 频道，以及把这部影片分享给所有喜欢玩天堂 M 的朋友们。我是小 P， 我们就下次见，大家拜拜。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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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